一个湖北的大哥看到了我的制作跟雕茶台视频，因为他的新店准备开业，想在店面里设计一个小茶室，用来招待客人，或者约3、5个朋友一起聊聊人生。平时自己也可以喝喝茶放松一下。定制一款1米5长的茶台，要求用老香樟木制作，预算5000米。我们一起看看制作成品效果吧。抽一支寂寞的烟，喝一杯孤独的酒，才知道没有你的日子真的好难受。不是我爱的不深，不是我爱的不够，责怪我没有缘无分，爱你真到最后。看一看你的照片，想一想你的温柔，每一次都让我禁不住泪水往下流。不是我不想依偎，不是我不想享受，奈何我们都无力跨越现实红楼沟。亲爱的对不起，没能陪伴你到永久，这思念的滋味让我长期甜到不透。恨自己太过懦弱，恨自己不能左右，无法摆脱你束缚，何必共度春秋。亲爱的对不起，没能陪伴你到永久，这孤独的感觉时常围绕在我心头。我多想回到最初，我多想时光倒流，哪怕付出一切也不再松开你的手，不再松开你的手。抽一支寂寞的烟，喝一杯孤独的酒，才知道没有你的日子真的好难受。不是我爱的不深，不是我爱的不够，责怪我没有缘无分，爱你真到最后。